其实，在今天凌晨呢，这中南部地区就陆续传出零星灾情了。像在台中呢，有骑士就没有注意到前方有掉落的树枝，他直接撞了上去。而另外在高雄也有很多地方是发生了路树倒塌，造成道路没办法通行。这丛林在这边，对啊。 超盛台风侵入台湾，5号凌晨中南部到处都有树枝被吹落，有名外送员就因此惨摔。对象刚好又有车来，对他避开了，在注意对面的车。他就是凌晨4点半左右，路旁的树枝就已经断了一半，最后更是直接掉在半路，覆盖在单向道路。风雨交加，外送员一个不注意就直接撞上，惨摔在路上滑行。 附近住户帮忙把路树搬到路旁，外送员也把车牵到一旁，但手脚都是擦挫伤。另外，高雄还有骑士被路树砸到。经过的时候，对啊，就这样骑过去啊。哦，骑过去的时候被树砸到。对啊，我们在里面都听到，赶快跑。2名骑士无奈地坐在路边接受救护人员救治，因为他们经过道路时刚好就被掉落的树枝砸中。远看整条机车格都是掉落的树枝，但高雄发生的意外可不止这里而已。 中央分隔岛至少5公尺高粗大的路树，整棵几乎被连根拔起，横躺在马路上，完全覆盖道路，根本无法通过。3多2路同样风雨交加，不止路树被吹倒在马路上，甚至还有的直接掉在马路中央，逼得驾驶刻意绕行闪避。也有热心民众就怕其他人发生事故，特地下车帮忙搬移，甚至还有招牌直接掉了下来，砸在人行道扣在临停的机车上。 青年为人街后，同样有树枝被吹倒，横躺在马路上。员警赶紧到场拉起封锁线，等不及清洁人员到场，自己就先亲自动手搬运，试图排除状况。稍选台风撕咬台湾，1个晚上就造成多处灾区，所幸受伤的人都只有轻伤，没有生命危险。民众还是尽量不要出门，非得骑车开车，就得更加注意周边路况，以防一个不小心就天来横祸。记者综合报道。